我是个徒步的，身上钱花完了，没有钱吃饭，看能给点吃的不？拍照打印、装相框和心意。真没事，我就想装个盒子。没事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那水我不要了，水不要了。拿着，装着，走远路。人也太善良了。为什么经常去蔡家坡要饭？因为这里有太多美味。悄悄告诉我下次去哪要饭。你好，老板。我是个徒步的，然后路过咱这里来，然后身上钱花完了，没有钱吃饭。我不要钱，看能给点吃的不？我这里刚烤了那个啥，这个是蛋挞，方便不？方便，给娃烤的。那你给娃烤的我就不吃了。不是，我给2个娃一人带了2块，真没事，我是想着你给娃烤的，真没事，你吃呢，真给我吃啊？真给你吃。人咋这么好？没事，我在外都吃。看你喜欢吃水果的还是肉的，我给你做一个。哪个便宜就给我做哪个就行。谢谢。不用看价格的。谢谢你，谢谢。我还装个盒子。没事。谢谢你。那水我不要了，水不要了。拿着，装着，走远路。人也太善良了，跟你一说，你直接就给我一个。没事，出门遇到难处都是很正常的。那东西又不会吃，骗我也是我愿意的。再说了，谁现在还为吃的喝的还骗人呀？我也想着，我出门如果我也碰到好人，我也很感谢他。有点像个礼物一样。其实我是个徒步的摄影师啊，我会拍照，吃的都送给我了，我能给你们拍个照吗？也就当做一个交换吧。那外焦里嫩啊，还只有9块9，积也是。确实。啊，老板看我一下，拍照打印、装相框和心意。照片送给你。谢谢，挺好看的。人这相框，我都怪不好意思的，吃又把我吃不穷，就当交个朋友。行。小孩哭的时候也是大人哭的时候过了也无所谓，只要人健康，孩子平安长大就行了。我女儿帮我带孩子，我儿子小的时候胖一点，床跟墙有这个缝，这2个就窝到里面。等我进去的时候，我儿子哭，我女儿哭，我也哭。当时我都想着说，为啥要这样？不说我看上去我跟个开心果一样，我有时候也感觉好像自己抑郁了，到2、3点睡不着。但是想着，那你为了娃你咋办？你说你哭哭啼啼也是一天，你不高兴也是一天，你开心也是一天，还不如放开心一点。该上班，该干啥。我上班，我是从一个员工就1、2个月我就碰到这个经理，就是那样就跑出跑进，我也没时间抑郁。我干活我不拉裤腿，但是最后娃不行啊，娃要接送啊，涨工资、配车，我啥都不愿意。我一直坚信我一定会好起来，肯定会好起来。我这有颗糖，我送给你。谢谢。这个糖一半是酸的，一半是甜的。吃了糖心里就不够了。比我好的人也有，也许不及我的人还多的，给孩子一个最好的精神状态。谢谢你给陌生人送的这么多好吃的。我是朋友呢，送我这照片，送我棒棒糖。谢谢，那我就走了。注意安全啊！谢谢。好，生意兴隆。谢谢。拜拜。拿上啊。好。